哎，你觉得是不回讯息的人不礼貌，还是传讯息的人不礼貌？一扇不愿意为你开的门，你一直敲，你才是不礼貌哈！当一个人回你讯息回得越来越慢，甚至最后不回复的时候，你要知道他在陪一个比你更重要的人。人的分享欲是不会改变的，不花在你身上，就是花在别人身上。栽了晕船仔。